一场大雨过后，植物都比较脆嫩，但是叶片有点发黄，我们是不是要给它施点肥呢？千万不要乱来，因为呢，这个时候我们要给它的不是肥料。Hello， 大家好，我是伊拉克僵尸爸爸。我这边连续下了3天的雨，每天都是下午连续的几场大雨，下停了，下一段时间停了，太阳出来一段时间又继续下，下了3天。这3天雨呢，下的雨呢非常的大啊，像咱们广东啊，有些地方甚至是几百毫升那个下雨量。我这边呢也下了很多，我这个鱼池基本上满了，现在正在放水。然后这么多的雨下来之后呢，植物的状态是怎样呢？很多朋友就担心，哎，这么多雨水会不会把我们花盆里面的营养给全部冲洗完毕？这个时候我们需不需要给植物施点肥呢？我估计这个时候很多新手都在想这个事情，是不是？事实上，这个时候我们千万不要给植物施肥。我这个时候我们应该给它用的是另外一个东西，那个东西可以让植物长得更好。为什么不能这个时候给植物施肥呢？因为这个时候呢，这个植物呢经历了大量的雨水冲刷之后，甚至浸泡过后呢，我们的花盆里面，我们的植物有可能出现了烂根，或者是植物已经根系已经出了问题。这个时候呢，啊，再加上花盆里面已经含有大量的水分，这个时候我们真的不能施肥，因为施肥呢很可能因为浓度的过高而导致我们的植物伤口无法的愈合，直接就让这个植物根系出现更严重的溃烂，这个不仅没有帮到我们的植物，还会导致雪上加霜。雨水有没有把我们花盆里面的营养带走呢？是肯定有的，只要我们在花盆种植，这个营养肯定会随着雨水或者我们平时浇水不断的流失。其实这种流失很正常的，所以我们不需要在下雨过后马上就给它施肥，因为这种施肥的实在是很容易让我们植物那个本来就有点烂的根烂得更严重。那我们什么时候施肥呢？一般情况会建议在下雨之后7天以后才正常的给它追肥。那其实可能真的不用怎么追肥，除非那个植物出现比较明显的缺肥那个症状，那么我们才需要给它追肥。正常的一下一点雨水或者平时我们浇水是不需要老是给它追肥，新手追肥是养死花或者让植物出现问题的很重要的一个错误操作。那大雨过后我们应该给植物做些什么操作呢？大家记住啊，无论是多大的雨，大家一定要去记住，第一步并不是施肥或者做其他的喷些什么东西，而是检查您的植物有没有积水的现象。像我这个花盆啊，您看我这个无花果盆呢是底下垫了一个泡沫箱盖子啊，让这个花盆呢形成2层，而这泡沫箱盖子呢是有边上是会漏水的，所以呢雨水再多它也会从啊，只要下再多的雨它都会从这边缝上去渗出来，而不会保留在花盆边里面。这样子呢可以保持非常好的疏松透气，让这个植物长得很好。但是如果你的花盆呢是比较容易接近地面，然后排水性能非常差的话，那么您记住大雨过后一定要及时的帮植物排水，这是非常关键的一步。这大雨过后呢，我们要喷点啥？我们要知道大雨雨水其实是个好东西，这是酸性水，对植物生长非常的有利。但是随着我们的雨水到来的，除了水之外呢，还有一些细菌啊、虫卵啊，这些东西都会损害到我们的花盆，损害到我们的植物。所以呢，我们在大雨过后，应该第一个最重要要做的一个事情呢，就是给花盆彻底的消一下毒。那用什么东西消毒呢？我在楼顶盆栽，今年开始比较用的多呢，就是多菌灵跟高锰酸钾这两种东西呢，在我们的那个农资店都能买到，网上了都能买到，比例一般情况是1/1000这样子的，整个花盆整个
种植的环境去喷一下，能非常有效的杀灭各种的虫子跟那个细菌。今年我在花盆里面，其实随着大雨我发现了很多问题，比如我的这颗无花果呢，我就第一次发现天牛的那个迹象。我在楼顶种植无花果到现在已经超过了五年了，五年的时间我基本上没见过天牛，但是呢今年我终于发现了一两只，虽然很小，但是呢的确在我们花盆里面就出现了。所以大雨过后大家很多事情干了，比如让花盆排水还有就是杀菌还有检查一下整个植物上面有没有小幼虫或者虫子及时把它捉走，这样子才是最关键的一步，并不是及时帮它补肥，追肥没那么快，慢慢来。好了，今天简单介绍楼顶盆栽，大雨过后是不是要及时的追肥呢？千万不要乱来，我们要给它的是另外一种肥料，一种杀菌剂。我是易拉克僵尸爸爸，感谢大家，拜拜。